解说度长首版周二记者会上，依然由医疗应变组副组长罗义军独挑大梁。指挥官陈时中原本周一就解隔2天没出现，有原因。他今天有回我们指挥中心后办公，因为他谨慎的关系后仍然快筛阳性，他是避免出入这一个有记者公共场所在的这个公共场合等等。其实早就回归工作岗位，陈时中6月12号快筛阳确诊，经过7天居家照护，到了6月20号解隔还是快筛阳，而且有咳嗽状况，所以采高规格防疫，决定不出席记者会。中午也有跟我们开会，在开会过程中，听起来就是说整个对话过程中只有听到一声这个很轻微的干咳哈，那另外有一些鼻音的部分，所以看起来精神元气都不错。部会首长先后传出确诊，农委会主委陈吉仲也是9号快筛阳确诊，原本17号就要出关，快筛又验阳性，直到周二终于现身分享确诊过程。前几天是喉咙真的很痛。痛到吃加强型止痛药还是很痛，可是那几天过了以后，现在精神状况非常的好，即使像昨天整天早上7点到晚上8点，那整天的工作，现在体力精神还是很好。一度喉咙痛到吃药也没用，好在挺过病情，现在精神还不错。一回到工作就直奔淡水跑行程，还得尽快解决石斑鱼遭进风暴，一刻不得闲。新闻综合报道。